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是我女儿咳嗽。哦，我看到那个人呢卷起来呀，人卷着身体在翻跟斗卷着身体在翻跟斗，卷着人卷起来在翻跟斗非得在这边翻跟斗，然后一个图示在旁边，一个人呢卷着身体在翻跟斗这样翻跟斗的时候是顺序就这样，我要有可能要个图示才自己看得明白。这个头卷过去的这个头卷过去的，卷起来，对，就是人这样卷过去的头在这里，我这关键看头，在翻跟斗大神住在那边，已经一定按照他的指令了，在翻跟斗了天上在翻跟斗空中那个行游，空中也行游，地上就不管了这个是之前的之前的信息在翻跟斗在翻跟斗的时候，这样翻跟斗，人虽然头是往里边塞了，但是呢，翻跟斗的时候还是有风就是头在这里了，头那边还是往前嘛，往前呢吸了好多那个冷空气吸的冷空气引起的咳嗽翻跟斗了你说我知道了，已经开始翻跟斗了我知道了，已经开始翻跟斗了。对，我知道了，已经开始翻跟斗了吸的冷气吸翻跟斗的是吸到冷气你说现在我知道了大神的想法是天上翻跟斗，和行游，地上暂时不管了。我知道大神的意思是，天上开始翻跟斗巡游，然后地上先不管了。对，因为他说呢，不管的时候，他就住在空中就很低的地方，就看得一清二楚。下面，哎呀，这个事情人间世界不好搞，天上先住了再说，是这个这个是那个时间点上的好那先这样这个。